鸡腿一地200，两地200，三地200，四地200，五地200，六地7地来。我来讲先价钱，这三地搁来200咯。来200个要食无？一地、两地、三地、四地、五地、六地、7地、8地、9地、10地，来200咯。1、2、3、4，来5，来6、7、8、9、10，莫搁起来啊！莫搁起来吼，莫搁卖这啊，卖足济价，我无想要搁卖这啊，哦，莫搁起来收掉。来鸡腿起来，当然你摸，当然摸呀。啊，我三讲要高粉的鸡腿，好食无？这也子啊，大我会紧一哩啊。我送红包迄个啦，红包有落无？好食无？袂送歹食哦你啦。我讲真诶啊，我要送我绝对送好食。我若送你歹食，我等于你闹贵啦。我咧免钱诶送你，我搁送歹食，加闹贵，加闹贵对无？咱阿沙利诶人一句话尔，我做工课足简单咧，阿沙利一句话尔。来要食鸡腿，我来自然做见证个，学了甲你搭是300落啊，350。最后一箱拢无啊，2支、3支、4支、5支、6支、7支、8支，了掉。啊？好，9支、10支300落，小我摕一家来当咯。来300个要食无？4支、5支、6支、7支、8支、9支、10支300落。好。来300个要啊！感觉快缺氧了。教人食袂了，你要试试150落150。150落合出去啊无？150落。甲卖卖完了150块个要食无？150，伊要2分半，伊要2分半。1、2，先收钱，3、4、5。我甲你全部人家拜托你一下，最后一个你甲我小交，这个莫甲我拜托身躯啊！那边，好啊，那无啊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这个个5支个拜托身躯真正歹啊！哦。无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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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搁有要来啥？想啊，来想啊，啥物啊？想啊，从名片来，当然摕名片咯。下面要名片。车呀。我紧啊，我甲你送啊。搁一家想啊来啊，真正足歹爽贵的。来，这个我摸去，莫搁用啊，这摸去就好。这箱先摸去，来，互我落啊，这箱。有一档有卖了啊，卖完了。来，有偌济给偌济，我落啊，来。免搁10块钱，拢免过来落啊。来，就50个手起来个。箱子搁摕一卡起来，箱子上爱找50个，我拢无50个，剩即个人找尔，讲找，讲找。箱子上来，好啊，摕落好。来，上要食蛋黄芋丸嘞，个人是要食蛋黄芋丸嘞。想要食免300，免200个200，上要食200块落。来，头前收钱200落啊，2包互你好无？3包互你好无？4包来，落啊加过来200落啊。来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200落。200块，搁有要食蚵仔丸的无？200落。200块落啊，来包过200落。200个有要啊？200块。200块落200块。200个有要食无？100落100块，100块落。100个有要啊无？100块。你要啥？来咯，客官。购物吧？无啊。喏，这去用啊，这去用，这唔是开玩笑，这去用啊。唔讲艰苦安怎呀？我嘛真艰苦，啊去挂咧。交了吗？你要交？系啦，头前挂咧，讲艰苦我上艰苦的，上上艰苦，系啊，挂咧吼。来，来骑唔骑了哦？可以，全你先骑了袂咧？地抢先来个。有了。开始了，拍咧挂咧。可以个。你挤每当看你腿跑到底啦。收钱。我来讲吼，白抢全家拢无啊，我先看一样白抢吼，来。有人想要食白抢的，像这种我也卖啊，来加掉。来后，什么物件？阿嬷客个。阿嬷客个。
来分了，分了了，就分了，分了了。哎，还冇给这个。啊。啊。啊，还冇给几杯来。我打起你，打嚟。来分了。什么鱼塘？鱼塘300了，鱼塘刚刚我摕着鱼塘来。不知道。OK。你要照来啊？你也做蛤蟆刚摕着。4包拢送，全部送给你。送你看。哦，谢谢。拜拜。鱼塘上面吃，这大粒没有？300了，来300块。哦，女汉子来了，女汉子来了。没有啦，你应该要搬后面下面那一箱比较不重了。来咯，结果。果然是女汉子。红包个尾啊无300块，大粒没有300了。这里帅哥美女，恁搞不要鱼啊？啊？你们有想鱼吗？鲜鱼啊？需要吗？来，全部大包很贵，300块要爱无？收掉。全部大很贵，几块了？哎呀！来，拢大我了。好收掉，你要什么鱼先我讲无？没有啥。大雷姐，哎，对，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它是黄鱼吗？我想说那个上面的膜啊。啊，这就黑鱼啊，这金鱼啊。屁耶，是这样子。这个应该是石斑。对啦，珍珠石斑呐。乱假斑呐。黑鱼、金鱼、黄鱼。哎，这牛肉春这两地到，人要甲我斗小车200了，好不好？200块俩，包过。一个人一地，我200了，收钱当啊，拢无啊，来。200，来，来，你要啥物鱼啊？你先甲我讲，我先付你。阿晴，你先加车，先甲伊的物件上车。我要黄鱼跟黄鱼，黄鱼几尾？直接说你说就好了。两条好了。两尾，我几尾？2条。哇，才2条。这样子。你住哪里？我从台中来。去8楼。哇哦！谢谢啊，感谢你，你要动的啊。我叫人家车来送你，感谢你甲我支持，你啊谢谢。我今日歹势，这热我恁陪我一只热，真歹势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这啥物鱼啊？甲人知影？别听啦。这行情一斤700几块，想要食白手的人，唔免就1免就8包，来5包上面食，500块啊成啊。行。来，大哥，你下个落啊，好用好啊！你甲讲你的物件，你甲讲国家讲绝对了，伊就甲你服务较做好个，伊服务上好，伊叫台湾阿成，吼，台湾阿成。哎，台湾水电工。你甲台湾，你叫阿成，伊袂插味哦，你要甲讲台湾阿成，你才会插味哦。哎，谢谢。拜拜。注意安全，谢谢，拜拜，美女，谢谢你们，感谢你的支持。来，看人要食白枪500块，有人要食无？我要甲卖掉啊！吼。我即摆吼，我就卖偌济，我就卖偌济，我开始吹，我吹了迄个钱无继续，我就收，安尼好不好？吼，咱简单卖就好啊，简单啊卖就好啊，吼，简单卖就好啊，吼，来，这白枪你有甲我买，无甲我买拢无要紧，你甲外口买的人，你甲外口买白枪嘛是共阮像我遮油啊，吼，这无歹势的哈，来，再过来，这一半若无金半免钱啊，听好哦，先客钱的先赢啊，来，白枪拢无啊嘛，来收掉了，吼，嘿。哇，卖个介绍遐济啊！这白枪的现在煮的就好了，随便煮一煮就好了。来，我甲卖遐青，卖遐俗，互恁一个吼。嘿，啊，卖个介绍热肠吼。来，300了，来300块上面食白枪的300块了，300块了，300包过多少几块？300多少几块？300了。这白枪啊，斤半计卖你300，一斤100多块，你袂晓买，我真正无法度啊。300个有要食无？300个招一个好无？300了啊，白枪。300个有要无？300个有要食无？白枪300，头一个一个包过多少钱？300块还有要吃吗？白鲳鱼，这白枪上好食，比啥物鱼啊拢搁好食。白枪个有要无？300了，300块。300块了，后壁要来多少钱无？这大概用1000的就好啊，300个有要无？来这边来，这讲错啊。你啊？啊，无啦，我无讲。你是我贵啊？无啦。咩钱啊？真正这好食。啦，阮家冰箱冰袂落。冰袂落，我送你冰箱来，好解决啦。这句话你第4头个，我送一个冰箱，我拄讲迄个白冰箱，我都做熟晒，你讲我同我迄个交情啊。只有哪里啊？300。无啦无，300个要食无？头一个价钱的手下个。300布袋去。布袋去过。来，搁有要食啥？
老板，可不可以先买鸡块？我要一包。 400了，鸡块都冇来。这是16包，16包，起起来拢来。哎，你头咪讲冰箱冰袂咯？我鸡块准备等咩？这个帅哥哥哥个，中风啦，小可别平。只搞别别嘞，好，拢好啊。再来啦。来，想要食迄个手腿个鸡个？你唔捌买过我买鸡块，人给你试食好吗？200块咯，200块。唔捌买过你买200试食好吗？200个要食好吗？200块。200个要食好吗？200咯。哪有奇怪？买要再见买啊！哪有奇怪200咯？哦，迄四哦啦，开东沙算爱开较大底啊呢。敢是安尼讲？有啦，要我去做这家的，我知影，我知影。啊，这感谢你的支持，你啊，真是200个要食无？再搁一个手指200咯，哪有奇怪？200个一个好无？来这，包过，哪有奇怪？你过处理迄行过。我甲你讲哦，我即摆甲透过，你毋捌买过，你会惊人给你互我骗一界好无？100落啊，你相信我好无？100落啊，你毋捌买过，你想要100试食看卖好无？哪有奇怪？100落啊，100落吼，毋捌买你买100，我嘛无甲你算较贵啦，100个有要爱无？100个要食。